哎，不到四分之一天就赶走了所有的学员。我查清楚了，你呀是被华艇队劝退的。就是嘛，啊，放着明日之星不去做，偏偏来这儿当小小的教练，啊，真相大白了。他们做得对，有些人呐就是应该劝退。你错了，怎小么月样？退队是因为……金牌得主，再创纪录，难得，真难得。我只是想要把我会的都交给他们，我做错了吗？我刚来的时候也是来三个，走两个。小月，只要你有信心坚持住，我相信一定会有心人来向你学习的。你才走了两三个，我是一次走了一班十几个学生啊，我是不是很失败小月教练，恭喜你，他们走得好，你不用再为他们浪费时间了。以他们的素质，根本不配接受你的指导。华艇队失去你是损失，我们大学拥有你是荣誉，而且我相信，你一定会收到一批高素质的队员，我对你有信心，加油。加油！瑶瑶，你跟他，我跟他，你不可能。哦，还好。